Hello， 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今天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今天呢是想给我们的小朋友呢介绍一个我们的培乐多一个粘土套餐。培乐多粘土，我要吃饼干。我刚刚听到你有说在这里有培乐多，我要吃培乐多饼干啊，饼干怪兽。但是我们今天呢是一个培乐多的海洋水底世界套装，无所谓，我要吃饼干。拜托，饼干怪兽！今天呢是真的是没有我们的饼干，今天呢只是我们培乐多的一个比如说小鱼啊、小海星啊，你不爱吃的，对不对？没错。那好吧，下次再见。那好，拜拜。太好了。终于我们的饼干怪兽走了。现在呢，我们可以开始给我们的小朋友呢正式的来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培乐多的一个套装。里面呢是叫做一个海洋水底世界，里面是有3罐培乐多的一个粘土，以及呢各种各样的一个小鱼的这种模型模具，然后小的工具我觉得这个小的这个鲸鱼，还有这个小的这个球鱼特别的可爱，我自己看起来呢都想把它赶紧打开来给我们小朋友做一个这个组装的展示。但是呢，我们今天的视频呢，还是先关于一个我们小朋友这个套装的一个先认识一下它，所以就是一个现在开箱的一个展示。我们这个套装里面呢是有各种各样的一个模具，比如说你可以做出这样的一个小的一个螃蟹，或者呢你可以拿这个小章鱼的套装呢，给它做出一只非常可爱的一个小章鱼出来，然后8只脚的一个小章鱼，各种各样的颜色的一个小章鱼。我们先把它打开来给我们的小朋友看一下。这就是我们缤纷海洋水底世界，来自于我们的培乐多套装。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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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我们把它拿出来看一下，这就是它所有的一个东西啦。我们可以把镜头呢拉近一点。这边呢有一个说明书。各种各样的一个小的玩具、小的工具都在这里面。培乐多呢是来自于我们的 Hasbro， 也就是孩之宝，是全球最大的一个玩具生产商。它生产出来的一个培乐多粘土呢是秉承着一个环保，以及呢它的一个成分呢是对于我们的小朋友呢非常的健康无毒的一个成分，所以呢是就是多少年来，大概是应该有50多年的一个历史吧。这也是我的一个猜测，没准人家的历史会更长一些。所以它这个成分呢是非常的适合于我们的小朋友去在业余的时间呢去给它做一个这个彩泥的一个组装。饼干，我要吃饼干我又听到饼干怪兽了。今天是没有饼干，但是会让我们饼干怪兽失望了。我们继续。这边呢还有我们的一个小鲨鱼的这么一个工具，不知道怎么用呢？我们可以把它放在我们下一期的视频当中，跟大家仔细介绍一下。旁边呢还有一些小小的一个螃蟹，还有一个我们这边有什么呢？有海星。我们再继续给大家看一下。好可爱！这里有一只非常可爱的一个这种小的一个这个鱼，这个鱼叫什么鱼呢？小朋友知不知道？可以在视频的下方呢写下你的答案，或者你能够帮助我们想一下这个鱼叫什么鱼呢？就是那种在海洋里面，然后它有非常多的小脚的那个鱼。我们再看看这是什么？好可爱的一个橘黄色的一个小球啊！它也是鱼吗？看起来真的是很像一只鱼诶，它应该叫什么名字呢？感觉它好像还有毒呢，所以小朋友呢一定要小心。这是我最喜欢啦，颜色也是我最喜欢的，形状呢也是我最喜欢的。在下面呢，大鱼下面还有一只小鱼，这是一只金鱼。然后呢，我觉得金鱼特别的可爱。我们这边还有什么？有一个小鱼形状的一个小刀，可以把它作为一个切割的一个工具来使用。感觉呢是像一个剑鱼。
给大家放在一起呢，展示一下。这就是我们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培乐多海底世界彩泥套装，希望你能够喜欢，来自于我们的培乐多 Hasbro 孩之宝的一个公司。好啦，希望你能够喜欢我们今天给你带来这个小的视频。喜欢的话呢，不要忘了给我们一个大拇指向上的赞，作为一个鼓励。千万不要忘了，可以在视频的下方呢写下你的留言，告诉我们你觉得这些小鱼呢是叫什么样一个名字。如果你认得它们的话，我们的频道当中呢还有非常多的关于我们类似的一个小的视频。希望我们下期能够再见，也希望你能够订阅我们的频道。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喽，拜拜。拜拜，我是饼干怪兽。